经济部长张善政日前说，台湾已经有宏达电、华硕还有宏基这三家国际知名品牌，要诞生第四家有点困难。而这些话引发了各界哗然，网友还炮轰他重代工轻品牌。今天张善政公开澄清说，台湾并不是不能走品牌之路，而是希望台湾的科技业能够向台积电看齐。华硕、宏基、宏达电，这些都是台湾名闻国际的科技品牌。但是日前，科技部部长张善政却提出，台湾科技业不适合走品牌之路，反而应该坚持代工，引起各界哗然。对此，张善政21号公开解释他的说法：品牌有品牌的挑战，代工有代工的挑战。我们在讲创新的时候，没有要求把创新只能用在品牌这个行业里面。你要在世界上做到前几大，当你有人比你大很多的时候，你就要继续赶快追赶。所以没有说绝对是怎么样，像我们台积电绝对是世界数一数二的。虽然台积电不一定是品牌，老实说，台积电某种形式来讲也是一种代工，但是台积电也在国际上的规模是数一数二的，所以它就有领先地位。像是韩国三星手机越做越好，苹果手机更是稳坐智慧型手机龙头。张善政不讳言，认为要做品牌，得要国家拥有足够的经济规模，否则很难成功。经济规模的问题啊，我们台湾素来都是以中小企业为主嘛，那打全球性的品牌，如果真的是没有选择性的话，全球性都要一起打的话，这个时候经济规模是有优势，我们经济规模是比较弱的。所以如果要打全球性的品牌，要有一些策略，选择性的策略，比如说地域性的策略，或是这个消费群的策略，而不是闭着眼睛砸大钱去打所有不分国家不分特色的这种消费者。全场的贵宾们，是不是科技部周三举行学术研究奖项颁奖典礼，部长张善政也亲自出席颁奖。他对台湾创新充满信心，希望学术研发成果也能问世，变成商品，进而增加产值并创造税收。因为政府必须要有税收，才有可能谈社会正义。没有税收，政府哪来的钱做社会正义的事情，照顾中低收入的人呢？这个是用膝盖想，大家都可以同意的吧？张善政3月才上任科技部，近来却面临不少失言风波。看来升了格当部长，除了努力为台湾科技业打拼，谨言慎行也成了部长必须面对的课题。 UDN TV 陈希文、罗正辉台北报道。